今天要带大家去露营哦，还有玩小游戏哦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乐乐频道，我是可乐，他是巴乐。今天的神秘嘉宾有，大家好，我是萱萱，我是微微，我是小贤。你们三个是什么队伍？皮卡丘。那你们有信心会赢吗？有。你们是什么队伍？你们今天有信心可以打败皮卡丘队吗？有。快点，快点，比什么？快点比什么？好，对，很棒。快点猜他在做什么？开始，很厉害，继续。好，开始表演。快点是什么？对，再停一下，慢点。好，开始表演。吃东西继续，不是吃什么？对，快！快点，他在做什么？不是，两个字，快点！什么？对，放屁！快点！皮卡丘刚刚花了4分20秒，看美少女队花了多久？计时开始，好，开始。对。走啊，快点！对，火车。答对了。还做什么？加油，快点！对，很棒。对，好狂。还做什么？对，开始哦。对，打电话。对，好。对，作业。不是，继续，比较直。对，化妆。3个字。对。对。耶！现在这3杯茶里面有1杯是有柠檬的哦。好，他们3个要开始喝咯。刚刚先喝。好苦，好换你，好换阿乔。好换你。
喝到柠檬？小薇薇。谁喝到？那他们在讲什么？好，那你们赶快。小薇薇好了。好，你们决定是小薇薇喝到柠檬吗？确定？确定。好，那喝到柠檬的那位站起来。第2回合，猜猜谁喝到柠檬？好，换小可可先喝吧。咦？换。哦，他的表情跟刚刚有一点一样哦。好，换泽威。好，你们讨论一下吧。小薇薇，确定？确定。好，喝到柠檬的请站起来。啊，请拿。好，来，你们在讨论什么啊？第1回合，他们要开始喝喽，你们猜看看谁喝到柠檬？开始，喝一点点就好了，不用全喝。换薇薇，好苦哦。柠檬的耶。好，不用全喝，可以。甜呐。 No， 好，那你们猜谁喝到柠檬？你们3个投。猜谁喝到柠檬汁？好，喝到柠檬的请站起来。猜猜谁喝到柠檬？第2回合，开始喝。你们3个讨论一下，是觉得是谁？确定吗？好，喝到柠檬的站起来。